好，大家好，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97年指考第三题。那我们先听一下 Bat 老师的英文发音。As thousands of new A. immigrants, B. messengers, C. possessors, or D. agencies from Southeastern Asia have moved to Taiwan for work or marriage, we should try our best to help them adjust to our society. 好，那这一题的话，其实是在讲一个台湾的社会现象。对，那这样子的话，其实就是说，这些题目其实有时候如果你对时事的发展有更多了解的话，其实也是对做这些题目有帮助的。对，那这一件事的话，就是说，如果你已经知道台湾有很多东南亚的一些劳工，他们可能过来就是说做工作。对啊，或者说嫁过来，比如说有越南新娘，对，那他其实就是在讲这件事情，或者说菲律宾一些劳工来这里打工，对，那所以这些人他们是什么？他们是怎样新来的移民，所以这一边其实就是要填一个移民的意思。OK，好，那所以这样子的方法是说，如果你已经懂这个概念的话，诶，那这题解就很简单。对，那如果说，哎，你对这个之前的知识没有，那也没有问题，也是照样可以解题。为什么？因为你看到这边他说 have moved to Taiwan for work or marriage。对，那你不管 move 到哪里，就是说你从一个地方移到另外一个新地方，那这就是移民的概念嘛。那你看最后这边的话，他是说 we should try our best to help them adjust to our society。对，那新移民碰到最大问题就是什么？可能语言不通，那文化思想也不一样。那所以是不是就是说要花时间帮助他们去适应这个新环境，还有这个新的文化、新的社会？OK，那所以这两段后面这一边是不是也都是暗示着说我这一边要填一个移民的概念？OK，好，那这我看 A、B、C、D 的话，是不是答案就是这个 A？Immigrants，对，那这个的话字首字根是这样的概念，就是说 MIGR，它其实就有什么从一个地方移到另外一个地方这样子意思的字根。对，那这个 IM 这个是 IN 的变形，IN 有一个解释是in 就是我们介系词 in 的意思，所以你从外面移进来，这个进来往内就是这个 in 的概念，那。再加上后面这个移动的概念，那合起来是不是就变成什么 immigrants？对，那另外一个相对应的字可以一起讲，就是说，如果这个前面是 e，那 immigrants，那这个就是什么移出去的人。OK，好，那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为止，谢谢大家。